各位朋友，今天翻家具的时候弄出来那么多，你们看一下，全都是3极管集成块。这个3极角这种是电源模块啊，在80年代、90年代相当流行的那些老电视机上面，山水啊，什么好多的那个好多牌子我都不记得了，反正太多了。黄河、飞跃，那些老牌子，这些都是有些是电源3极管，有些是好像是功放管吧，有一些呢是航推动管，像这一个不太记得了，这是94年的，这个是什么管？还有一些好像是这个是88年的。看一下这个 3DD0207，具体它的功能、它的参数我都不记得了。你们还记得这些零件吗？现在是不是感觉非常非常稀奇呢？以前的这些零件做工那么好，用料那么扎实啊！这个就是集成块，看着像3极管，实际上它是电源管理芯片，它不是3极管。STR451，这个当年我记得是好像是70块一颗吧，我买过，应该是70块钱一颗，这一个就是70块，在那些年70块相当于现在的大概800块左右吧，太贵了。还有这个2极管，这样的2极管你们知道是用在什么地方吗？我不太记得了，这种东西年代久远了，好多都没见过这样的2极管。这个是大的，这个功率应该是在100瓦左右吧。然后这里还有2个小的，你看体积小的那么多，这个20瓦左右，上面的参数都看不见了。你们看一下，这些都是很少的了，我还有好多都已经卖废品卖掉了。现在留着这些配件有什么作用呢？就是一个情怀吧，一个纪念吧。各位看官，你对此怎么看？你们家有多少这样的垃圾呢？也可以说是电子垃圾吧。